昨天咱们在索拉查盆地啊，遭到了竞争对手的多次戕害，是吧？最后啊，只能无奈的下线，转移阵地，回到这个硬核府啊。咱们这次下线呢，不是耻辱下线啊，实际上呢，属于一种战略转移，是吧？避竞争对手的锋芒啊，以退为进，是吧？那你不让搬是吧？咱们来到这里一样能搬砖啊！你们看一下这个昨天晚上咱们的这个搬砖成果，还是非常丰硕的啊。这虽然只卖了这么几件装备是吧？这个700-800斤，这边700-800斤吧，是吧？这边800-900斤吧，是吧？加起来都快2000金币了啊！所以说呢，咱们这波战略转移啊，非常正确的。战场上输了是吧？但是咱们在这个大的战略上并没有输啊，咱们这个搬砖工作还是能够正常进行的啊。当然呢，咱们今天早早起来，先把这边的货上一上架啊，然后呢，咱们准备重返时光服啊。咱们那个大马大鸟，这个攒钱工作呢，现在已经快3000斤了啊！咱们再攒1000斤，今天我估计就能够直接买大鸟了。到时候呢，咱们就不跟那个竞争对手在那里纠缠了啊，咱们转移阵地是吧？到更广阔的这个天空去双采啊，没必要守着那个小点啊！哎呀，咱们罗氏集团终于又回来了，第一件事就想着尽快把这个碎片变现，然后呢，这个一个碎片7银币的大猫眼石啊，现在也被官方给改了。现在目前啊，这个宝石里面最值钱的就是一个碎片5个银币的红宝石了，是吧？其他的这些都不行了啊。然后还有朋友叫我去学那个珠宝加工，他说买这个暗影珍珠，他说8个碎片可以换1.1斤啊。但是呢，我这个小号太小了，还学不了啊。我就这一个号，这个号要练双彩，搞不了这个。然后呢，就兑了一点附魔材呢，但是这个附魔材呢，现在兑的人好像也比较多啊，好像这个价格呢也比较低。哎，你说现在咱们是去索拉查继续采呢，还是去做任务做日常啊什么的？现在去了索拉查，我现在有点心有余悸呀，又怕遇到竞争对手怎么办？打也打不过，跑呢，咱们操作又慢啊，又跑不动。一番纠结，咱们还是慷慨赴死啊！慷慨赴死，因为还是索拉查的这个效率是最高的啊！今天的第一枚草药啊！我发现在这个索拉查有3大热点地区啊，一个就是河流之心这里，还有一个就是赖辛瓦里营地这周边这一块啊，然后还有这个氏族做任务好像这一块吧，这3个地点啊，就是草药发行的异常的快，热点地区。然后呢，其实这3个地方也经常容易打架啊。咱们还是重游故地，到时候那个地方人比这个地方人多了啊。感觉这应该就是全服务器啊，就是采药效率最高的地方，是吧？它碎片跟那个生命精华真的是量非常的大，生命结晶，你看，这是，哎呦，笨拙的小鸟啊，根本就抢不到。你看看这个地方的人多，你看，这个就是昨天我不小心把他给杀了啊，这个他跟别人打架是吧？他又准备在这里干架了，他守着一个点。然后他跟别人打架，他放流星雨啊，然后就把我给砸到了，我也不知道，我就按推我一阵乱按，就把他给杀了。哎呀，今天情况不对呀，怎么大早上了？你看这，他一个点蹲，这怎么踩呀？我天了！哎呀，这怎么踩？这里现在也不好踩呀，不好踩，人太多了。你看看是不是一个点蹲一个人？算了，咱换地方。哎呀，完了，这里也蹲一个人。哎，你们怎么？
哦，都被这个踩走了。咱们要不去采矿吧？算了。哎，正在飞行呢，你看看。哎呀，不行啊，咱们这老年选手太慢了，反应太慢了。真的非常不容易啊！今天咱们呢又做了一天的任务，没有采集啊，没有采集，主要的就是做这边的任务，是吧？顺便采集一下，然后好不容易就凑了4300斤。当然这边是原价啊，5000斤的这个买不起，咱们去无畏要塞那边的，咱们声望是崇拜，那边应该是有打折有优惠的。这边直接打8折啊，省了1000斤啊！不要在主城买这个大鸟啊！还在这里再学个剑呢。啊，还有一个19斤。好，可以了，现在是大鸟了。不过我现在要回去还等14分钟。好了啊，咱们可以自由的翱翔了。咱们尽快的要把这笔投入要给搬回来。